朋友们，大家好。德国新政府中绿党及自民党的部长们在政治上越来越敌视中国。德国媒体其实一直以来对中国的报道都很负面。与中国脱钩与降低依赖性是这段时间在德国的热门话题。好像与中国脱钩了，不依赖中国了，他们德国人的日子呢就更好过了一样。更可笑的是，与中国做生意，德国人竟然认为是中国人占他们便宜，德国是输家。比如说德国汽车在中国热销，他们就认为是德国给中国好处。持这种观点的德国人不在少数，也可能是多数。面临破产威胁的汉堡港码头本来特别想引进中国资金，但德国从政府到民间都认为是中国想控制德国基础设施，凸显中国咄咄逼人的帝国主义霸权野心。反正呢，中国的任何动作都被负面解读。但昨天德国媒体的一则新闻让人看不懂，到底德国人想干什么？德国内政部竟然计划采购世界上最大无人机生产商中国深圳的大疆的产品，不是说要降低依赖吗？现在采购中国的敏感设备，这不是更加依赖中国了吗？不过我猜德国政府是不得不为之，因为大疆的产品确实好，只有大疆的无人机才能满足德国内政部的要求。他们实在找不到德国本土产品，也找不到西方盟国的产品，最后呢，不得不采购敌国的东西。不知道他们内心有多崩溃啊，估计咬牙切齿的骂娘呢。不过这下德国人不会说大疆偷窃德国技术了吧？更加有趣的是，大疆呢是在美国制裁的名单上，德国竟然不鸟美国的制裁，难道德国就不怕被美国制裁吗？话说了，能上美国黑名单的一定是高质量的标志，推荐大家购买。好，我们来看看10月14号，也就是昨天德国版新闻联播 Tagesschau 每日晚上8点新闻联播的报道。这是德国电视1台的报道啊。德国联邦政府欲购买中国无人机。根据西德和北德广播电视台的消息来源，德国联邦内政部希望采购60多架无人机，用于侦察灾区。明确要求要采购的是来自一家在美国黑名单上的中国公司的设备。无人机可以在战区杀人，但它们也可以帮助拯救生命。这正是联邦内政部现在想购买60多架这种飞行器的原因。这些无人机将帮助德国联邦技术救济局 THW 在灾区进行侦查和寻找失踪人员。例如在阿赫河谷，在发生了导致130多人死亡的洪灾之后，人们清楚地看到快速航拍影像的价值。9月底，内政部的采购办公室发出了寻求无人驾驶飞行器的招标通知，而且不是任意一款无人机，而是给出了一个非常具体的型号。根据招标文件，将采购多达67个大疆经纬 M300 型无人机系统。此外，还将开展产品的深化培训。德国知识点评下，这款无人机我看了一下，德国这边基础价是13200欧元，加上各种摄像头模块以及其他配件，比如电池充电箱等等，估计一套价格在5万欧元左右，也就相当于一套35万人民币，相当于一辆德国高端汽车的价格，估计附加值非常高。考虑到技术培训以及后期维护，这些在德国都不便宜，对大疆来说是一笔不错的小交易。如果是普通的招标，不可能连厂家名字及款式都写到招标书上。我猜市场上真的只有大疆产品才能满足要求，所以反正都是大疆了，招标只是走法律程序而已。其实大疆早已是全球具有垄断地位的无人机生产商，这个人家大疆确实有技术有底气。我们也知道，连美国军方都用大疆的设备，而且大疆的产品绝对被无数国家的相关机构拆开来了，做了最仔细的分析。大疆有独到的技术，可能西方国家无法仿制，否则美国以及其他西方国家不想自己造吗？他们造不出来嘛。这种产品的附加值绝对比造汽车要高得很多。好，我们继续。内定了要采购的制造商的名字。内政部的招标中特别提到一个内定的制造商的名字，这很引人注意。经纬 M300 型无人机的单价约为1万欧元，由中国公司大疆创新 DJI 制造。该公司被认为是全球私人和商用无人机市场领导者，在德国也是如此。大疆公司越来越受到批评，
特别是在美国。该公司现在被美国商务部列入黑名单，因为它涉嫌支持中国军方对维吾尔穆斯林少数民族的监控。大疆公司否认了该指控。尽管美国的客户仍然可以购买大疆的产品，但美国公司只有在获得特别许可的情况下，才可以向中国这家公司供货。德国之士在这里补充下，也点评下，我的理解是，说向中国公司供货可能是指一些零配件吧，否则怎么会是向中国公司供货，而不是中国公司向美国供货呢？对吧？好，我们继续。显然，美国担心专制统治下的中国可能利用商业关系使自己变得更加现代化。中美两国目前都在为政治和经济影响力进行激烈的斗争。德国知识点评，朋友们，这是德国国家电视台的报道。大家看，这种科技或者是说经济新闻也被德国媒体披上意识形态色彩，比如说专制统治下的中国这种词汇。前面那段还提到帮助监视维吾尔人，估计媒体的意图是暗示德国观众以及读者不要忘记中国在新疆进行的所谓关押数百万维吾尔人此类莫须有的罪名。这种西方媒体报道的意图是非常邪恶的啊。好，我们继续往下。彻底检查细节。对这项计划中的交易，政府和反对派都进行了批评。绿党议会小组的内政专家艾琳·米哈伊奇和康斯坦丁·冯诺茨强调了无人机的作用，他们可以给应急和救援行动以及救灾中提供宝贵的支持。然而，对于这一具体采购案，他们警告不要过早做出决定，并呼吁进行彻底检查。德国知识点评，大家可以看到，你看德国政府内部他们的意见都不统一。以前我就提到，德国绿党非常注重意识形态，而且特别反中。绿党是本届联合政府的执政党之一，按理说政府各部门的意见统一才正常，对不对？但是你看，这两位绿党籍的所谓专家却反对此项采购案。好，我们继续往下。由于目前的风险，所有关于采购和使用的问题必须彻底检查所有细节。议会主任和联邦议院绿党的议会小组副组长说，必须非常仔细地权衡优势和任何风险。这首先适用于来自独裁国家制造商的无人机。关于美国的严格分类，两人都说，我们绝不能冒险在敏感的安全区域使用可能成为安全风险的技术设备。基民盟及社盟议会党团的内政部发言人亚历山大·特罗姆呼吁停止这项交易。德国知识我这里补充一下，基民盟及社盟是德国反对党，也就是原来默克尔的所在那个政党，现在变成了反对党。好，我们继续往下。来自一家与中国人民解放军有联系的公司的中国无人机是一种安全风险，在联邦内政部没有地位。特洛姆说，他谈到了联邦政府对中国的天真，令人发指，采购并不适当，应该更好地关注独立于中国，也就是不依赖中国的意思。当被问及时，联邦内政部为该项目辩护，根据目前的状况，由于使用要求和使用区域在民事保护领域，使用无人机没有问题。一位发言人因要求解释说，据此，该采购案有多重原因。采购有关无人机扩大了联邦技术救济局在国内民事保护和救灾的危机处理能力。一位发言人解释说，无人机意味着对现有技术和生物定位系统的补充，例如用于搜索失踪人员、救援人员和救灾中的情况侦查。实用要求的总和导致招标书恰好点明要这一型号，立即可以投入使用，和可以搭载其他组件的可能性，如变焦、广角和热成像摄像机，这些因素是决定性的。发言人说，目前投标程序还没有完成。年营业额超过30亿欧元。大疆公司是全球无人机业务的巨头，这家来自中国南部深圳的公司，年营业额超过30亿欧元，也是德国民用和商用无人机系统的市场领导者。然而，在美国，自2017年以来，军方已被禁止使用大疆无人机，给出的理由是面对网络攻击的脆弱性。2020年，美国商务部首次禁止美国公司向中国无人机制造商大疆公司出口。2021年7月，美国国防部表示，他认为使用该制造商的无人机对美国的国家安全有潜在风险。国防部显然认为大疆和中国军方之间存在密切联系。德国知识点评，在这里我看到了西方的双标。据我所知，波音的飞机
可是该国军方用来侵略他国的啊。而中国的大疆即使真的跟军方合作，那为什么不可以呢？只准州官放火，不准百姓点灯吗？好，我们继续往下。2021年12月，进一步的制裁也随之而来。美国财政部禁止美国公民投资大疆创新或参股该公司，这是一个相当有象征意义的行为，因为该公司没有在美国证券交易所上市。然而到目前为止，美国还没有明确的路线，虽然警告的声音越来越大，尤其是国防部的警告，但一些机构仍然在今年夏天宣布他们使用大疆的无人机，从未打算用于军事装备。大疆在一份声明中拒绝了美国方面的指控，与中国军方没有任何联系。该公司自己的无人机从未打算用于军事用途。该公司还解释说，它从未销售过用于战争目的的产品。过去许多政府机构都使用了来自中国的无人机，例如在加州扑灭森林大火。德国知识点评，前面提到了，即使用于中国军方又如何？有助于国家利益的事情为什么不可以做？不仅可以，而且还可以义正辞严。刚才说了，全世界都知道波音飞机与该国的军方的关系，大疆也可以。你要制裁好啊，你爱买不买？大家应该拿出这样的底气及表达这样的态度，向不怀好意的国家伸出你的中指。你们说呢？刚才我们看的是德国电视1台的报道，我们接着看看德国电视2台也报道了此事。本人觉得虽然同为国家电视台，本应中立，但德国电视2台报道中国时，貌似呢更为片面、负面，更多意识形态。比如报道这件事的视角与德国电视1台明显不同。德国2台主要是从报道绿党的观点来切入话题。内政部的计划，绿党拒绝购买中国的无人机。据报道，联邦内政部希望采购中国的无人机用于德国救灾。绿党领导人努里普尔认为这种采购计划是错误的。绿党反对为德国救灾可能会购买中国无人机。我们认为这是一个坏主意。绿党领导人努里普尔在回应相应的媒体报道时说。下面这2段与德国电视1台很像，就不重复了。努里普尔警告说对中国的依赖性。努里普尔在一次党委会议后说，我们都知道这个国家使用电子产品进行大规模监控，从这样一个国家购买无人机是错误的。他继续说，我们不应该使自己在监控等领域更加依赖专制国家和独裁政权，因为这些领域非常关键。执政联盟将讨论这个问题。努里普尔说，有关中国公司的技术也应在中国用于监控维吾尔少数民族地区的所谓再教育营。朋友们，因为接下来的内容与德国电视1台区别不大，就不翻译了。还有德国商报也报道了此事。总体来说，这件事德国其他主流媒体没有引起重视，估计因为是自打脸，所以不好怎么抹黑中国吧，所以就不报道。德国电视1台和德国电视2台都没有观众及读者评论功能，德国商报也没有读者去评论。那么我们来看看德国电视1台官方推特账号上的评论吧。我们德国人是不是太傻了，连自己的无人机都开发不出来？为此，我们本应该投资于教育和高科技，我们更愿意投资到其他地方。但90年代德国还有英飞凌，从那时起可以说我们还在，你还想要什么呢？德国究竟发生了什么？这种无人机的德国制造商在哪里？我们就不能像燃油车一样干成其他的事情吗？德国工程师忘记了创新了吗？在大家都闻出这是一起丑闻之前，这是关于大疆的无人机，数10万德国家庭都购买了大疆无人机啊。我想知道为什么我们政府不从土耳其购买无人机？不，我们不想支持埃尔多安这个卑鄙的北约伙伴，我们宁愿支持这个中国小维尼熊独裁者。为什么不直接在德国研发此类无人机呢？大疆与徕卡 Air Mount 系统有合作，这意味着我们贡献我们擅长的东西，其他的我们没有能力，做不了。我不这么认为，但现在情况并非如此，不是吗？我们不是已经在讨论不依赖中国的问题吗？为什么不干脆委托华为，把我们需要的所有电子产品都由中国供应，让华为在德国放开手脚干呢？在德国进行的非常好，很多设备中都有华为的东西，比你想象的要多得多。
这些设备将永远不会与互联网联网，同时也是一个民间救灾组织在用。如果这些设备被外国势力通过更新而关闭停用，那就糟糕了。挺遗憾的，只有大疆公司能够生产出性能良好的无人机。德国工业无法自己生产无人机，这是一场灾难。德国工业可以生产无人机，但不是中国的价格。德国是技术基地，哈哈哈哈！德国知识点评，这位推特网友其实是在讽刺德国技术不行。电动踏板车之后，现在是无人机，太意外了。希望能和华为手机一起，那么中国人就不必费尽心思的把德国的每一个细节都做成 8K 的数据文档。当考虑到我们从中国购买的所有东西，甚至是私人购买的时，这就具有轻微的精神分裂特征了。如果这些东西都在德国或欧盟生产，他们的成本可能是3倍，然后又有人抱怨高成本了。德国政客的学习能力为0，加强德国作为工业基地的地位，尽量减少对其他国家依赖，加强欧盟的实力地位，所有这些都是口惠而实不至的胡扯。很遗憾，据我所知，大疆的无人机就是最好的。如果有好的竞争产品，请拿下它们，这真的没有必要。德国知识说明，后半部分我自己都不理解他想要表达什么，不过重要的是前半部分，他肯定大疆有世界上最好的无人机。我们就称自己为中国的德国分公司吧。我们已经看到对俄罗斯的强烈依赖意味着什么，我们也知道华为是家什么样的公司，在这个中国的无人机里没有什么不同的。重要的是无人机里没有华为的东西。德国知识点评，华为完全是被西方栽赃抹黑成一个邪恶企业，可见啊，美西方是多么邪恶的一群动物。不管它背后究竟隐藏着什么，无论如何，买大疆的东西不适合当前的形势。德国知识点评，这个人想要表达的是，德国整个大气候是，中国是一个与俄罗斯一样的邪恶国家，购买中国高科技产品属于违反德国的政治正确。现在是时候扭转局面了，让我们复制中国的技术，并做得比他们还要好。内置一个额外的习操控功能部件。德国知识点评，估计这位网友是在讽刺习近平可以远程操控德国政府。想不到呀，在某位德国人眼里，中国政府的本事呢，比他们灯塔国爸爸的本事还要大。这是讽刺德国自己抬举中国呢，还是贬低中国？大家怎么理解呢？好，我们继续往下。GPS 定位数据由大疆直接发给中国了，哈哈哈哈！我们不是更愚蠢了吗？现在我们正在从下一个潜在的战争中的假想敌那里购买无人机。中国不是西方的朋友，当然也是任何民主国家的公开敌人。这真的简直难以置信啊！是的，好主意，大疆的东西应该很好。各位，现在我们来看看德国电视2台推特账号上关于这条新闻的网友评论。那么你们购买散装的无人机部件吧，在德国进行组装，但不幸的是，德国无法做到这一点。以色列的无人机更好。无所谓，不要从中国和伊朗购买。没错，你们肯定要买美国的，哈哈哈。以前呀，德国能自己制造这些东西，我是说以前。这位网友是在批评德国绿党那个党魁，他说这个绿党的万事通，鹦鹉学舌，自以为是的人，直到今天出了一张大嘴，对德国人们来说什么都没做过，就像整个绿党的精英一样，令人作呕。好，咱们以这句话结尾吧。这位网友说，我拒绝绿党。好吧，朋友们，今天就此打住吧。看到德国人又无能又无奈又暴跳的样子，感觉挺欢乐的，你们觉得呢？每天都有人不畏艰险，砥砺前行，让世界有序运转。关键时刻，拥有值得信赖的团队和工具，才能事半功倍，从容应对挑战。这就是全新经纬 M300 RTK 和蚕丝 TheMuse H20 系列，实力强劲，超乎想象，带来传统作业方式的全面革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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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经纬 M300 RTK 续航长达55分钟，途传远达15公里，拥有更高的可靠性、强大的飞行性能和智能功能。这是第一次大疆创新把双目视觉和 TOF 传感器同时集成到机身的6个面，感知定位及避障能力得到显著提升。全新的飞行辅助界面将飞行、导航、障碍物地图等信息直观展示，赋予飞手前所未有的态势感知能力。强大的飞行平台需要同样强大的负载，即广角相机、23倍光学变焦相机、热成像相机和激光测距模块于一身。蚕丝 ZMUS H20 系列让经纬 M300 RTK 实力倍增。全新的交互界面让你可以通过广角或热成像相机快速对准兴趣目标，一键切换到变焦画面，确认细节。智能的经纬 M300 RTK 搭载多功能的蚕丝 ZMUS H20 系列，使作业效率空前提升。精准复拍可极大减少重复性工作。你可以在示范飞行的样片中标记目标，飞行器将会精准还原位置、角度和构图信息，方便后期执行自动飞行任务。超清矩阵拍照为你大幅节省作业时间，只需框选目标区域，变焦相机就能快速拍摄该区域的高清细节照片。在协同作业中，将空中情报及时同步给地面和指挥团队，充满挑战，但至关重要。使用打点定位功能标记目标，即可获取定位数据，并通过另一个遥控器或大疆磁空分享给地面团队。无论远近，智能跟踪功能都可以自动识别跟踪移动目标，并同步分享目标位置。高级双控模式下，飞手可一键获取飞行器或负载的控制权限，让团队协作方式更加灵活。为提升连续作业效率，经纬 M300 RTK 支持电池热替换，更换电池时能始终保持通电状态，大幅缩减任务中断时间。全新快充电池箱可同时容纳4组飞行器和遥控器电池，实现无缝轮转，满足长时间连续作业需求。不仅如此，经纬 M300 RTK 还可以同时支持3个负载，最大载重达2.7公斤。基于大疆软硬件 SDK， 无人机生态体系将源源不断地为你带来各垂直领域的专业解决方案。为了推动传统作业方式的持续革新，大疆创新重新定义了可靠、强大和智能。经纬 M300 RTK 和蚕丝 ZMUS H20 系列的搭配相得益彰，树立行业级无人机新标杆。